不得不说啊，这球场观赛的民众其实也是卧虎藏龙哎。美国一场独立联盟棒球比赛，打者因为用力过猛，把这球棒甩出40公尺外的观众席。没有想到啊，一名男子跳出来了，他左手轻易把球棒给接住，连他右手拿的啤酒一滴都没有洒出来。比赛进行到三局上半，打者挥棒落空，结果整支球棒就飞了出去，飞到了观众席上。而危机关头，一名男子用左手接住了球棒，保护老婆不被打到。重点是拿在他右手上的啤酒一滴都没有给打翻哎！一旁的观众热情为他来欢呼。事后球队更送了男子一支球棒作为纪念。